但是这几天网络上呢，疯传一张这个孤零零的背影呢，让大家好心疼。那就是撑杆跳小将叶耀文，他参加世界青少年田径赛，人呢都到了哥伦比亚，不过呢，却因为他的杆子没到，被迫弃权退赛，让他的心情呢难以平复。但是呢，相关单位却把责任推给了航空公司，拒绝再运杆子。叶耀文，15-16。准备了长达4年，好不容易跨越大半个地球，在国际赛中要大展身手，却因为没杆子可跳，得放弃比赛。田径国手叶耀文当时忍不住在脸书上大吐苦水，每次比赛都没杆子，明明状况很好，却强迫弃权，心情只有生气。看在妈妈眼中，更是不舍。第一次也就算了，那第二次就这么重要的比赛，就是世界比赛，就觉得很沮丧吧。会那么生气，都是因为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叶耀文出国没杆子可跳。今年5月在卡达的亚洲田径赛就发生杆子运不到，教练运气好接到杆子，让叶耀文比赛拿下金牌。想不到2个月不到，在哥伦比亚参加世界青少年田径赛又发生同样问题，但这次因为接不到杆子，得忍痛放弃比赛。第一次发生的时候，他们就要去提出在讨论上要特别注意，有一些特殊的东西，剪刀的东西，这些都要申请啊。那本来就是需要做程序上的一个申请啊，你没有申请，航空公司可能让你出去，我觉得不可能啊。特殊的比赛器具得在赛前大约1-2个月行文给航空公司协助运送，事前得有效联系且追踪确认。叶耀文的妈妈在脸书上感慨地说：“好不容易站上了世界舞台，却靠运气借杆展现实力，选手价值和尊严在哪里？”不少艺人也看不下去，像是城市篮球国手的陈建州，还有歌手吴克群，都在脸书上为叶耀文抱屈。乡土剧演员谢承君更在脸书上批评政府官员僵化，就是那种气赛，然后在场边哭泣的，后来当然就是心态就是有。就是比较 OK 的啦，他其实还蛮正面的啦。远赴南美洲比赛带回台湾的不是奖牌，而是生气和失望。同样的事情一再发生，不止打击年轻选手的士气，也让国家颜面尽失。云端TV林天佑、李宗宪台北报道。